我们能行，但是我能行，你们你一百万吧。亚飞加点顺序怎样？加点顺序就是主 Q 负 E 啊，主攻击力副穿甲、啊。来吧，先上现实弟抢个下路草丛，这把就是前期能爽压对面下路啊！泰迪带着迅捷步伐想抗压。 안녕하세요. 롤프로 경기입니다. 오늘은 중국 챌린저 PP7 선수의 눈부신 플레이를 준비했습니다. 챌린저 원딜러 PP7님이 이지리어를 선택해 상대 아펠리오스를 만난 경기인데요. 자칫 어려울 수 있는 매치업에서 무려 10-1, 10이라는 압도적인 KDA를 기록하며 게임을 지배했습니다. 신들린무빙과정확한스킬샷으로라인전부터상대를꽁꽁묶었던그전설적인플레이지금바로我先回了，我掉状态了，我先回。辅助没掉状态，他可以不回。一血是中单的，回家套个护甲打这个提亚娜，感觉他挺还挺舒服啊。白送他十五护甲，兄弟们，这么得劲儿。我、哦、这牛头很贪，兄弟们，他想玩极限，他想用治疗省个闪现，没交。 对面阵容是菜刀队似的，他们菜刀队阵容，瑞文到后面的话，他什么十五啊布甲鞋一出，他就他就无敌了，瑞文，对面都打不动他。菜刀队对面，还好我们不是菜刀队，兄弟，们，我们要是菜刀队的话，EZ 真打不真打不动啊。我很开心，战胜邪恶，生活美好。哦，奈哥不好意思，感谢奈哥啊，欢迎瑞鲁哥来一个刁钻 Q，先 Q 对面 AD，叠一下我们的 Q 攻速啊，兄弟。们。 E Z 的攻速玩法，一级叠攻速，然后把攻速拉满，然后抢个二级，直接一脸输出。预判了一手啊，这个 Q 预判了一手没预判到，A 他 E d 一手，继续压兄弟们，继续往前压，A 他 Q 他 A 他，来人了吗兄弟？怎么这样打？再意他吃药，再意他接 Q 升二级，E 他 A 他。 在意他，在意他，Q 对面辅助在意他一滴，在意，不是牛头没有闪现吗？为什么一直不交啊？我名叫伊泽瑞尔。拦住他，兄弟们，不让他吃经验。拦住他，不让他吃经验。Q 你，好，辅助闪换闪，吃个手抓饼，拉开。小心来人了，兄弟，来人了，这波别上头。啊，这波本来想继续压的，但是来人了。消耗他。 还可以继续对线，Q 他，有机会杀，兄弟们，AJ 一拉开，再 AJQ，有点肉啊，人嘛，真到了，应该能杀，兄弟们，他伤害够了，n i c e 吃个助攻，牛都学了 W 啊，兄弟们，不用怕，顶到了。 一鼓吹一他直接杀，屏障挡波伤害升个三级，兄弟们 A 兵升三，升三加点血量，顶空了没事 A 他，nice 好配合啊，怎么办怎么办？奇亚娜来了，兄弟们送塔送塔，送塔送塔,送塔，给给给他辅助兄弟们给他辅助，因为奇亚娜是有闪的，你看见没？他是有闪的，咱们这波贪一贪都那啥了。哎呀，我不想去中补线呀，兄弟们，我其实不想去中补线，这波没那么赚呀，这个线。 我不是很想去中啊，很不想去中啊。但是他来都来了，我们中单说他，说我们中单说，我不能白跑一趟呀，直接来下路截了我，吃了我一波线去们，其实这波是我下路的大回推线啊。他这波不吃的话，我爽闷。你看他吃了后，他中路也是赚的线，我就血亏，你知道吧？他中路也是赚的线，这波换线就不好。但是我不吃这波线，我又亏闷，导致中单又选择 TP 去下再吃一波。其实他这波就老老实实来中。 就好了，真的，他老老实实来中就好了。其实，我接完这波我就回下了，他就看着我吃一波嘛，那不可能说他纯赚我纯亏嘛，对不对？那这样的话，为了确保我和他的发育都不都不断的，情况下，只能就是我再吃一波耗时间，他也在吃，然后下波再换回来了，兄弟们，只能这样了。 OK，就这一波，兄弟们换回来，我回来了。不是下路怎么还杀了，还给对面杀了？我靠！来回来了，这波换回来的话就刚刚好啊，就还行。只能说上波他不吃那波线，我能压对面 AD 很多刀，他 AD 吃不到那波回那波线的，我能压他 AD 很多。OK，上路也被挖掘机抓死啊！这把的前期节奏都对，二比八，对面非常难受啊。 做一下视野去，先发育。今天好顺不折磨，第一把刚第一把刚输啊，OK 姐。跟不上不要硬跟，兄弟们，他 AD 这波没状态要回家了，咱们直接推线压他。 不让他火焰慢性死亡。好，牛头出现在了中路啊，没来下，兄弟们，咱们速推兵线，一过就 Q 他打断，兄弟们，不要被小兵挡了。再推线爽呀！这版本 EZ 绝对不错，兄弟们，这版本 EZ 绝对可以。先一，然后 W 蓄一下五十攻速，再一，有机会吃他再吃一层。 再一 d w 再一、e、，OK，再吃一层回了，兄弟们，就这一波回了。让他们打吧，我这波没什么蓝量了，早点回家，早点买装备了，早点补给一波。感谢零六 Y 的团感还有灯牌、啊，门口的彦主们可以来屋里尊享蓝光视角了。咱们刚开播没多久，兄弟们点点关注，大家点点关注，点点赞啊！主播每天播两场，现在是我们下午场的大师分的单排技教学。什么英雄好打 EZ？之前的话，我觉得卡萨打 EZ 非常不错啊。 其实能推 EZ 线的都不错。我之前很喜欢用卡莎打 EZ，但是这个版本卡莎被削了，感觉这个版本的 EZ 会玩一点的话，打卡莎是好打的。以前滑板鞋也很好打 EZ，但是现在这滑板鞋这英雄 C 不动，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说这个版本 EZ 还不错的原因，就是很多好打 EZ 的英雄都被削了。 推线推线推线压他，谢谢 H 哥的点灯牌和点亮。Q 一下牛头，A 他 D 红白刀，别跟他贴脸就行，就跟他慢慢拉扯就可以了。好，依旧拿回线权，兄弟们，现在开始把他们压在塔下啊！开始 poke，开始爽 poke，兄弟们。往下走位，没预判到，差一点点。W A 他，接个大招，Q 对面 A D。 他、啊、这波飞轮海。这一波我只是想打那个 W 被动，兄弟。交给你喽，兄弟，折磨哈哈哈哈，就是拉扯他，不让他杀就行了，兄弟。这波我那个啥，我太想打 W 伤害了，没把握好那个距离。 给他贴脸了，他迅捷步伐有加速啊！给他贴脸了，然后他飞轮海贴脸很猛，这波其实没有拉扯好，但是死肯定是不至于说死的，兄弟们，只要屏障求求稳了。他想硬杀我们还是有点难度啊！感谢车姐的十一个闪耀还有灯牌啊！欢迎车姐，欢迎我们的会员宝子们，下午好，欢迎回家。什么时候打 ELO 啊？晚上打，晚上十一点，咱们晚上十一点还有场，还有场直播、啊。 快跑快跑！这波对面五个人，你敢信？五个牛头也有闪，对面用乱拳打死老师傅啊！全在这里减赏金池啊！五个大汉，我靠！那咱们直接推线也不用管了，他 AD 都跑中路去了，兄弟们！对面这一波是属于是下路不太玩得了了，选择去别的路搞变数啊！W 蓄一下五十攻速啊！魔塔。 快推快推，亚飞还在中路什么？A Q 刷耀光，再 E D W 续攻速，再 A、e、Q 刷耀光，拆的快一些，再 A、e、Q 刷耀光，再 E 一下，OK，又是一二五到手啊！吃药推线，一这亚飞直接不想来下路对线了是吗？直接跑到上中路去了，直接被直接跟琪亚娜强行换线啊！再 E W 续攻速啊，再拆，再一、e、而刷耀光，然后顺便大招清线。 就是叠被动是什么？叠攻速，大招刮小兵叠攻速能刮五个。亚飞心态崩了呀，感觉他上路不是想游走，就是纯心态崩了呀，感觉来做一下视野。 啊、溜了，他卡线给他卡吧，兄弟们。这波回家先把三项出了啊，然后下波咱们随便拆他这个一塔。回家先把我们的三项搞了。主要他俩这个组合打，咱俩确实难打，兄弟们。咱们 EZ 加泽拉斯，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说看阵容选 ED 的那个好处啊。我们辅助先掏的泽拉斯，对面也掏了个牛头，那我肯定玩 EZ 了，兄弟们。加上对面中野这个阵容，这个容易冲冲起来的。 我直接舍弃幸运石玩 EZ，把对面 AD 压闷啊！主播我醒了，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欢迎来到直播间，欢迎直播间的每一位啊，兄弟们，大家双击屏幕帮小 P 前前点下赞啊，点点关注，点点赞，兄弟们，主播每天播两场啊。下午好，下午好。被吃个终结，没事，我们吃个下一塔。 W 虚向攻速没续上，没事儿，有三项拆的很快，A Q 刷耀光，然后再清波线回，兄弟们再清波线回吧，在清波线换线吧。辅助没看我，我靠，这波我不会被亚娜弄死吧，兄弟们？亚娜不会在这个草里吧？应该不会，兄弟们，我有三项，感觉我单杀他，兄弟们，回了。好，亚娜刚来一下，刚来一下，他打不过我，他装备没我好，兄弟们，咱们换线来中。 来双 CD 鞋，来个长剑，在 E 这个墙上线比较快啊。观察一下地图，直接换线来中，吸住没大，有吸入补个大招。哎呦，差一丢丢，没大中，不然人头是我们的兄弟们，给到辅助人头了。辅助裸出三叔叠十三层，啊，这么嚣张，三叔都整上了。 好，上路又完成单杀。磨一下镀层，单吃个一二五。A q 刷耀光，顺便 Q 对面 AD。预判了一手啊，没预判到。哥们儿边平 A 边走位啊。 再推，一直稳拿中线权。快了，中单要被抓死了，中单被强行抓死了。回口蓝，帮他打一下。再接中线是吧？现在不能着急动龙啊，咱们少个中单呢，有人数差。中单复活的话，TP 差不多快好了，我先接中线吧。打野别在下半区出事就行。 可以动龙了，这个时候可以动龙。呵呵。直接弄死对面这个人马，再打这条龙。 在、哎、推波线，兄弟们，在推波线，再回焰，推波这波炮击线，在回焰。咱们这把发育还是非常不错的啊，而且泽拉斯也发育好，我们发育好，泽拉斯就发育好，这样一下优势两个啊。起来的辅助泽拉斯伤害不亚于中单的、啊，你看他杀人书的层数，兄弟们，他现在就是随便破坏一下对对面的话，他都非对面都非常难受啊。看、啊、Q 到了，我靠，兄弟玩操作。啊。 一塔，Q 他 A 一 A，叠在左，舒服、啊。这一波感觉压死露露最后一根稻草，对面是不是要上票了？磨一下中塔。 没蓝了，再推波炮车线溜了，续一下五十攻速啊，赶紧 A 掉这波线走了。撤退，天那交闪，哎，跑掉了，追不上，追不上。先锋怎么也打到残血了？没事，中单交替了，兄弟们，这波我没蓝了，我就不，我就不上了，我我就那啥，我先怂的。 OK，全款掏出我的魔宗，现在伤害提升一个档次，兄弟们，二百三十五攻击力，拼下五块钱。咱家是有个金身啊，兄弟们死不掉。二十一，二十一层书啊，我靠，爽闷了给他。就在后面狂叠书。他的法强比我们中单高，我们中单一百六十九法强，咱家是两百多法强，兄弟们。捡个红，捡个红，他吃他吃，不 K 不 K，兄弟们不抢不抢。不抢 一会就 Q 他，接个大招。这是个谁？A 他红 buff 减速了，粘住呗，就粘住呗，兄弟们。就黏住呗呵呵，就慢慢丢技能，不用急。他红 buff 对我们红 buff 减速，了，根本跑不掉。 这波又给辅助叠了层书啊！又给他叠了三书，兄弟们。可惜打野死了，我靠！那这个先锋不是很好打呀？别被抢了，我靠！回口蓝，WQ 回口蓝，继续接中线，不着急，咱们攒够十字镐再回家。下线出青龙刀，先憋十字镐，预判一手，差一点点预判到。 这是什么意思啊，兄弟？这是什么意思啊，兄弟？有点瞧不起我了，兄弟们，这波肯定要动手啊！主播明天叫国考，现在还在看直播，好慌。祝你一切顺利啊！祝小耀耀国考顺利！祝你逢考必过、啊，加油！你是最棒的。 OK，净化魔切，兄弟们，无敌，红 buff 不要了，身上有一个兄弟们，直接回家。感谢感谢耀耀的大墨镜啊，谢你的大墨镜、啊，加油加油，兄弟！来个十字镐，兄弟来个十字镐。们，靠，这一波等一下钱，兄弟十块钱多掏一个钻头出来，加生命值，加二百五十命值呢，兄弟，们，容错率拉满啊，完全死不了半点，这二百五十命值一加，OK，然后再翻这个墙，翻这个墙上线特别快。 九比二十四，24, 对面奇亚娜三杠一，1, 他们还期待一波奇迹团吗？难道说是、啊？我来，兄弟，我来，我感觉他想吃我这波线，我靠，还真给你吃完了，兄弟手够快的。全是花，兄弟，疯狂捡花，疯狂捡花。 小龙刷新了，我们的第三条，这把是水龙魂，也很适合 EZ 加泽拉斯。这把对面输已经是板上钉钉了，兄弟。Q 一下对面 AD，看伤害，一下 Q 五百血，很痛啊。Q 人马没 Q 到。预判他往下走位，没预判到。牛哥想干嘛，牛哥？ 牛哥想干嘛？牛哥，牛哥刷伤害是吧？牛哥，哇，牛头真的是最好抽的陀螺，兄弟们。像牛头和雷欧娜都是下路特别好抽抽陀螺的存在啊。听见你说，现在在上。 OK，十杠一杠十，10, 完美 K D 拿下。